上对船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条件。上个月不是端午节吗？大家看龙舟比赛吗？我不知道有这个去年的画面呢，可能会永远流传的，就是那个龙舟比赛，大家应该正常是往前的，对不对？啊，往前，就会有人对，好，我跟大家讲，上对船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条件。第一个，我们很庆幸大家在座已经第一个选择对了，我们在对的船上，我们在永进房产集团赵文金团队，你的方向就是一致往前，这个是不是捷径最快？但是它也是最需要能力的时候，但是你方向要对，听懂它的一个关键点，那是让你省力的关键。可是如果你今天力都没办法到那边的情况，你永远都达不到情况下，那你就要去调整你自己的做法，跟调整你自己的沟通的方式，你才有办法达到那个省力的阶段。要不然不要跟他说你要多省力，有它的难度，因为你的体质没有做调配。我们的主管们都很强，我们都有很深厚的体质，那也可以协助各位去突破你难关。最重要的是你要有信心，大家说好不好？好，关注我，下次告诉你更多的。